这种客户你要是没有现货，根本做不了他的生意。这车是发生交通意外的，就是撞破了尾灯，双方友好沟通，只要把尾灯搞好就行。外地来的司机都不想浪费时间，找到能修的地方，一般有现货、价格合理的都会成交。这单也是价格一报，双方都非常满意，爽快成交了。装个灯也是3-5分钟的事情，你看现在好了吧？接着来第二单出现这个动作，是不是有点似曾相识？我就不相信干这一行的没有试过。我嚯，不好意思，失误了，有点烫手，没抓紧放油，螺丝掉盘里面了。机油滤芯这个位置用手靠式的没有冒式的方便，如果是冒式的，可以在上面站着换。懒得换工具了，就这样搞吧。反正公司车也不急，慢慢弄的了。自从天气凉了后，换机油的活都没有夏天的多了。你看这轮子是不是很晃？这辆车总共2个项目，第一个是换机油，第二个就是开起来有嗡嗡嗡的声音，特别是转弯的时候，异响特别明显。换完机油后，出外试了一圈回来，听起来很明显异响，就是从前轮发出来的。前轮也没啥配件会发出这种声音来，只有轴承了。现在打开看看，一看还真是轴承不行了，滚珠表面布满了一点一点的小坑，而且滚珠保持架也断了一条隔梁，其中一颗珠子都掉出来了，轴承外圈也落花了。这个轮胎螺丝怎么算？呲牙都滑了，是不是松滑的算车主，紧滑的算修理工？有3颗都是同样的情况，去求吧。一手资源，现货安排，螺丝也便宜，怎么样算都行，主打双方都满意。这个怎么说？大厂了，小厂收，路边的怎么着？我才不管它呢，只要配件质量好，一样能用个3-5-7年。要想轴承用的久，这个大螺母上的力度很重要，紧好了用3-5-7年，紧差了快则3-5天，慢则3-5个月。这个还得凭感觉的感觉上紧就行。你看现在转动也是松紧适中吧？上好螺母锁，插上开口销盖上防水盖，最后打紧轮胎螺丝就 OK 了。很明显啊，今天羊毛都没赚到啊，就赚那个积木。天气又凉了，你看，衣服都穿得很厚了。好，明天见，拜拜。